無膽無足怎為人？司馬亦都上節嘆。駙馬情深似綠怕你淚影眼中喊，夫有閒愁一千擔，妻分五百亦等閒，金都在乎風茫漫，龍駒在頭，任中意橫，莫為寶馬金刀何輕減，我一聲傳令變法還，好等馬步英雄都作答必。駙馬兒，公主，哀家一向取去你嘅寶馬金刀，不過怕你會逃返故國，棄哀家於不顧。哦，公主，因何現在又下令發橫呢？我哋夫婦情深，哀家又何忍見駙馬你為寶馬金刀而愁眉深鎖？哦，咁多謝公主。大心意一小竹收飯，龍駒催策新和猛，金刀蛙登直掌中嘅橫，敬謝賢妻愛我情，笑風茅台一大讚。公主，不如我敬你一杯茅台好嗎？哦，工人拿招來。駙馬受用全消散，更為我杯前純露風景雲雨華。公主一杯飲成後，漸蠶步離散，柔弱纖腰，力竭閃腰肉，雙強步難。駙馬哎呀，公主好聲啊！此世上參附，唯願美酒風涼勸飲服在心。半分半還，美酒再淡，笑肯切莫情負我，強飲莫似難。公主飲埋呢杯咧，好近噶。哎呀，公主你真係好酒量啊！哎呀，公主好聲啊！飲罢三杯壯言雄，凌過千般駙馬情。公主，不知是情
誰能消萬古愁？人生能得幾回醉？公主莫負此美，竟兩宵桃源花走難我輕負愛妻千腰間，心碎眼無雲橫，花枝冧柳影淡，上點江路處冷，心公協意擔。公主你冷嗎？醉了怎禁風霜冷？半靠炭爐半摸行，飄搖玉步似花似盤殘，大醉紛紛倦了秋波公主你仲要唔要茅台？公主你仲要唔要茅台啊？咁好聽，關注下啦！